魔法工厂是石鼓文创园区入门的打卡景点，即马行到上顶头，加了一个设施。现场大人囡仔拢算甲非常欢喜，这是因推出的亲子滑索，来回有90米。那这一次的体验呢，设施爱宁家族是以亲子友善为主题，搭配3岁以上小朋友、12岁以下的儿童。搭配一位18岁以上的成人，双人一组共同体验。那针对亲子平宁的幼儿票以及儿童票，可享免费快速通关一次。那这一次的双人滑索的体验呢，的地点就位在我们的魔法工厂的最顶层。另外，第年后，深山市集也将伫石鼓文创园区顶场邀请130个单位，以魔法为主题，并且采用预售的方式来管控顶雕。一直以来，深山市集就是一直在走在当代这一件事情的策展。那我们就觉得说，那我们想要把今年以魔法为主题的市集办在石鼓。然后在这个场域里面，让石鼓的原本的硬体的部分发挥到更立体。我们场域本身有不同场域的特色，例如说像是我们的魔法火车，还有我们的魔法道具街，以及烟囱，在这一次的规划主题里面，针对这5大场域都有进行它一个特殊风格的一个设定，那能让大家看到一般的这个工业遗产的活化。再度的升级，变成了魔法化。市集伫2月11到12号这2天顶场，疫情过后，业者不断推出新的物件来吸引更较侪人前来佚佗。台南新闻杨顺华采访报道。